你，我已经甲我顺妹拆破面。刚刚我做的这一切，你心肝内拢无法度明白心。你用莫安尼做啊！搁再讲，我的心早就去无灵表兄遐。但是伊都要用善良将伊拍着伤，伊一世人拢袂原谅你啊！迄是我的代志。明天啊，我只是希望我以后莫搁看你，你也莫搁再搁踮我的面前出现。小倩，你唔通袂记，是你家己答应要用分别来搞交换。我的分片一遍一遍的失去，对你到底有啥物好处？分票散尽，你就会对入魔道。我会对入要魔道。无唔对，魔道敢有啥物唔好心？敢讲人就比魔较高尚？你嘛是亲目睭看到，你内底是安怎陷害无莲？你莫讲啊！丁太太，我甲你讲个清楚，就算我老小姐会安怎，我也无可能会入你魔道。小秋，为什么你无当用对待无莲10分之来对待我咧？讲我无当甲伊比平心，啊？敢讲到这阵你也未了解，你做出想尽办法要害无莲表兄，但是无莲表兄，伊却无顾着家己的性命来救你，你是要安怎甲伊比拼咧？我歹听者。好，现在挑战和平水，咱来去县长的顶头，咱两人的约定就算结束，而且我会将你的解约给你。你功夫毋是真好，你应家己去抢啊！袂用的，许县长是国家保密，也是无将我无甲和平水拦伫顶头，我连要挖心的机会都无。而且啊，我怀疑伊还阁有救义者。哦，我知影，原来你拄则是假昏倒的。无毋对，因为你在场，我无希望互你为难。怎样？为着要伤大家好气，你是毋通好好考虑我拄则的建议？这啦，这代志不好啊！我拄则去高进遐吼，我看到目前你位高进安偷走去安尼。你慢慢讲啦，我食一杯茶，你是爱大细声讲话，慢慢讲，有头有尾，讲啊嘴角全破，我听啥听不煞煞去。我都发觉到哦，目前哦，位高进安尼偷走去啊啦。是啊，迄边哪有可能啊？这一定暗中有人甲伊斗相共。无可能是无可能啦！我甲你讲啦，既然上海大胆，甲我靠边拢作对哦，真可恶呢。柯少爷，你先莫受气，即摆上重要的就是要找到伊，然后将伊除掉。黄姑娘啊，你讲是真简单，但是你斟酌想看卖，这个世界上啊，人海茫茫啦，到底是要去达口我都找到伊啊？啊？这真简单啊，因今嘛一定走无偌远，只要你伫个国社门外，大故事、画图宣赏，一定会当掠到伊。好办法，确实有影好办法。但是黄姑娘，你敢无想到，今仔日假使讲我甲伊掠着，到时阵我是惊你会反悔。我要哪会反悔咧？到迄个时阵哦，我欢喜都袂赴啊呢。也毋过，我甲无莲有订过亲呢，伊若是毋死吼，我的心肝头都袂安啊。是讲黄姑娘，无要紧，你的代志就是我的代志，我的代志嘛是你的代志吼，一切代志啊，交代我甲你处理就好啦吼。大夫啊，有要紧，该在，无伤着要害，互伊静静休困一下。啊，这药啊吼，稍等下你再摕互食，啊，真紧就会复原，吼。啊，我来去捧滚水。多谢多谢。到底是你创啥啦？我拄则伫咧外面倒转来，有个人大故事，讲要掠两个和尚，嘿，大概是这两个哦。这哪有可能啊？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。听讲，迄个和尚是号做木莲，是杀人活人的凶手哦。
要搁咧做，唔经你报官府的人知。我免来用安尼做啦，我是大夫呢，最起码我嘛都甲伊医药好，啊无安尼我有失医德啊。哎呦，要搁安尼，到时候官府的人若知啊，我就管你医德唔医德。我再讲，若去报哦，人有赏金300两呢呐。你的意思要安怎？卡过好，我来去报，卡过。无人啊，起来，起来啦！什么代志？哎呀，你莫问什么代志啦，咱有危险啊，无紧走袂去，紧来。走，我两哥哥我走袂去。好啦，无师傅甲你插咧，安尼好，好，紧来，来，紧。啊，我袂去，咱的迄间也慎重呢。好。来呀，紧来走。师傅啊，水来啊！走去啊！拢叫走去啊！姐，走去啊！你即摆讲啥？你两个伙尚走去啊？两个花手拢走去啊！安尼我知，一定是你去通风报信。我唔敢。是啦，要阮着专工去甲你报啊，要来报伊走。好，那呢我问你，因即摆两个人走迄对？我嘛唔知影。那安尼哦，留恁两个留踮在这个世间，我看是无路用。你去死！阮老的，你这个无良心的人，阮老的就甲你。怕恁老是拄好尔，我要气死我！大人啦，好啊，专门甲我悄悄的找较斟酌的，知无啦？是。老祖啊，我的世界拢找过吼，啊找无因那两个走的是。安尼哦。要有一间破药，入去内底详细甲我找看卖。好，入去内底找看卖。走，去。我斟酌啊！哈，李家啊，出来，出来！哎，你唔是木莲哦？我是孙华，唔是木莲啊。孙华，少年呢？你哪伫遮？我就阮大兄。哦，安尼我知，你就是迄顶外大宝池啊大生意人孙营的小弟啊，孙华吼。是啊。安尼我知，你是叫挂出来吼？唔是，我家己要出来啦。家己要出好啊！我无要听你遐多啦，我问你啦，你有看到两个臭回收走来遮无？回收？无啊。无。啊，我伫咧困啊，无看到啊。无看到两个臭回收，这就真奇怪。好啊，我有甲你讲，听详细哦。你等下若有看到迄两个臭回收吼，不管是爱随时通知阮官府的人，啊，若无到时阵你是有代志哦。啊？是，小有明白。行啊！公公子，来包的，我继续吹。是，行，哎，行啊，是，行。哎呦！哦，你嘛，你唔捌，唔捌的代志我足多啊！你也捌，你讲着我的头哟。哦，我哪会听呢？讲这啦，我吼意思是讲，你爱从迄个孙华吼，甲放走，从迄个城西的孙营吼，甲你是话你是来有影呢？讲啊，你办哦，喙少就拍角啦。我甲你讲，孙营哦是咱这一带地区的大宝池啊，大生意人。伊是一个好人。我有听你讲，伊啊会甲孙华赶入去这个破草厝。我甲断定，伊一定有私心。
安尼我知影啦。你的意思就是讲吼，你吼表面上吼是去甲拜访，啊私底下吼是要甲摕一寡这对无？莫怪你阿杰啦，我听会落心。你对我较侪讲正经的，我讲一你就知影二，我讲二你就知影三。你确实要缀我听，缀我听。哎呦，公主啊，这拢是你教导有方啦。对啦，我才会较巧。教导有方，对啦，教导有方，我咧教，我就知影，各位甲我拍吼，拍你是习惯啦，那为遮拍落啦？为遮拍，啊，你是咧做啥？抬起来，做啥？讲你啦，讲啥？好，你是咧气死我呢？无连到即摆一个人影都无，你搁要掠无连转来见我？你是咧办什么工课？办什么工课？办什么工课？我啦，莫拍啦！对，公主啊，我想到。即摆目连哦，伊既然已经受伤哦，一定会去找迄个大夫啊！嘿嘿，到时候咱就来，我甲你讲，对无？我的主强主力马，做人理。你先等遮坐一下。哎呀，施主，你这是孙华是？啊，拄则话你拢有听到？这位施主，你是安怎要替阮安看呢？怀弟，我对这个世间的代志已经无兴趣，甲因讲也是无甲因讲，对我都无意义啊。是安怎恁来遮尔实际？恁厝的毋是真好个保证，环境应该是袂歹啊，哪会住咧一间破草药的？这嘛毋是我愿意要住在遮的。既然是师傅咧问，我就毋敢相瞒。坦白讲，是阮兄嫂赶出来。你是互恁兄嫂赶出来？要哪会有一款兄嫂啦？敢会讲你做唔对代志，互恁兄嫂受气，才甲你赶出来？毋是，我孙华虽然毋是外成就，啊，毋过基础大理的道理我拢知。我哪去做出互阮阿兄甲阿嫂受气的代志呢？敢讲你有啥物苦衷心？讲起来真见笑。阮阿兄是听到阮阿嫂的话，计是我伫厝里吼一直咧食洋饭，所以才唆使阮阿兄甲我赶出来。哦，啊，既然甲兄弟啊袂好吼，啊，恁遐尼好嘢，搁遐尼有钱，啊，厝搁遐尼大间，啊，都规气大家分咧安尼，对。啊，对啦，啊，恁哪来带这个破药啊？啊，就阮阿嫂干那互我一两银，就甲我赶出来啊。哦，当时啊，就是为着财产哦。啊，恁阿兄即摆甲你赶出来，啊，已经保证着规拢捡会霸占去啊。毋是，阮阿兄毋是迄款人啊。既然恁阿兄毋是这款人，是安怎伊会互你来带咧这个破药的咧？我相信这是阮阿兄一直对我的误解。等我会解开了后，一定接我回去的。这嘛无定着咧。阮阿兄甲我细汉做阵大汉，伊一直真照顾我。细汉有啥物好食，一定先摕互我食。我相信这毋是阮阿兄的本意啦。听你安尼讲起来，恁兄弟的感情就袂歹嘛。伊会安尼做，一定是有伊原因伫咧啦。我甲你斗相共。师傅，你是讲？无毋对，你着愿意解救阮，我嘛想要替你做淡薄仔代志。无咧，你的伤骨举起来你听哟。不要紧，休息一下就好。啊，对啦，我熟悉一个大夫吼，我即摆来甲请。孙华，刘龙，这小敢若唔对哦。表姐啊，我因为欠钱用，所以你摕伊开啊，是毋是？刘龙啊，我拜托你好唔好？唔好做迄见笑的代志啦。你敢知影？为着要安插你伫遮做事咯？
我是哦，无简单叫恁姐夫将伊小弟赶走的呢。表姐啊，我知影啦，你的大恩大德哦，我永远拢袂忘记的啦。表姐，你看卖咧，这是我去买来送你的哦。你哦，拄爱买物件来乌洗我尔。表姐啊，我只是摕来借用一下，过几工哦，我一定摕来还的啦。姐夫，刘郎啊，搭迄个小房，你是算清楚啊未？算清楚啊啦，刘龙哦算哦，比你小弟搁较厉害呢。你若唔相信哦，落你咧看。免，你去内底，我有代志哦，要甲刘郎参详。哦。姐夫，什么代志？对了，这。哎呀，刘郎啊，顶届你带我去的所在，你有甲你表姐啊讲无？我哪会敢呢？就算讲爷老甲我跑，我嘛袂讲出去的啦。哪咧倒？姐夫，若是讲你阁有兴趣，我再带你去另外一个哦，阁较好耍的所在哦。哦，有影。有影。呀，拜托你，走较慢袂好无？你安尼甲拖甲散，啊，毋拄若甲拖跋倒，呀，我腰只骨若去闪着，我要安怎？大夫啊，救人愈救火，啊，你较紧的啦。哎呦，打这个看药是干你一直咧锻炼呀，当时要叫我来这看什么人啦？我嘛唔知紧的啦。你唔知你实在有够糊涂，你知？啊，你唔知你是叫我来这要看什么人啦？啊，就两个出家人嘛。出家人哦，大夫啊来啦！哎啊！我的主强主力嘛，做人哩。两个师傅，咱又搁见面啦吼！会见面，这也是缘啦。啊，原来恁早就熟悉啊！啊，你上好啦，大夫啊，伊的伤吼，你紧甲看啦。不过大夫啊，话讲到头前哦，我即马无钱。这无问题，我给你放心，我甲医较好，分文不出。啊，多谢大夫，多谢大夫。伤较严重，你知？哦，无要紧，我倒来厝诶，夹迄落较好诶药啊，互你食，吃几工啊就好啊。也毋过真歹势呢，啊我顶一回哦，阮咧老番薯诶老糊涂，啊无代无志安尼，啊互恁两个走投无路啦。我想影吼，毋知要安怎甲恁讲。啊，等迄代志都过去啊，就莫搁提起啊吼。也毋过，我若甲恁医好吼。啊！外口大故事要掠恁两个呢。无连自认无做啥物亏心事，一切都随缘。只是这位施主，伊的代志，予我较放袂落心。师傅啊，这所在你敢有满意？哎呦，了啊！你讲的无错，这个所在有够赞。姑娘啊，水酒搁甜。来，你和尚，来，啊！咱讲莫讲，你行桥来遮，我欢喜。胡公子，孙老板啦！哎呦，我是讲是上底下喜喜的，反倒是你孙老板。行，哎，最好嘞！倒酒。哎呀，老板呐。你伫个楼骹，我伫个楼顶时阵听你喜的，原来就是你。小话讲莫讲啦，孙老板，你安尼唔对，你帮你孙华伫个破药呀，啊你伫遮安尼享受，安尼唔好。胡公主啊，若讲到孙华，我就生气。你敢知影？孙华原来是伫我保证哦，是做遐管小目的工课。自头到尾啊！迄小目的字哦，唔捌讲甲我清楚过啦，尾也互我发现哦，暗降50两，所以我唔食。
是我唯一的爱，怎会变成互相的伤害？明明你是我唯一的心爱，现实的生活。今人远东西，北门天天门地，一种痛苦。啥人知？若想你分分分分自己，不想你真真真真伤悲。虽然亲情芳袂美，嘛着做一个理由安慰我己。啊，爱你袂着，祝你幸福。爱你袂着，祝你幸福，幸福过日。